游客照样大排长龙，全都涌进小琉球。放开辣椒鸡啊！哦，一个多小时。知名面店内座无虚席，外头还有游客排队等着用餐，不止餐厅爆满。游客换上浮潜装备，骑着租来的机车准备下水玩，来到浮潜热点。小琉球地标花瓶岩旁沙滩，全是浮潜客等着欣赏海中生态，也有海龟现身船只旁，站在岸边就能看到。我玩两天一夜，我们要来浮潜，然后独木舟，就搭船处那边蛮多人在排队的。那上看的人潮约应该会破10,000至20,000之间，这个中秋连假来说，民宿几乎都是满房的。预估连假期间万人涌入小琉球，连带让旅宿业的商机开出红盘，南下垦丁的游客也不少。警方一早开始采用调拨车道，还出动了空拍机监控车流，车潮乍看不少，但垦丁旅宿业者却没盼到连假满房商机。民宿的订房率大约7-8成左右，平均住房也在8成左右，那第三天就比较差。那最主要可能就是因为中秋连假跟双十连假比较接近，所以游客都比较在中秋的时候留在家里烤肉。业者不排除中秋和接下来的国庆连假距离近，加上解封出国人潮影响了垦丁的住房率，连假想要到国庆之南度假，住宿还有空间。三立新闻主播简欧玉。